大家好，今天分享5种工具，好好利用，让你停止拖延的习惯。工具1：待办事项清单。清单可以分为2种，第一种，目标类的待办事项，有明确的目标与时间，可以是每天、每月、每年和长期的任务，是固定不变的，比如每天步行1万步或者阅读1本书。第二种，无目标的待办事项，没有明确的时间事项，可能是临时的客户拜访或者日常杂事，每天都不一样的事。有目标与无目标的待办事项分类的清楚列出来，能够有效的分配我们的时间。工具2：写下每天必须完成的5项任务，每天把5件当天必须完成的任务写进自己的待办事项的清单中，并坚持完成。这个方法特别的管用，只要每天坚持做到，便能够帮助我们实现人生的目标。工具3：设定最后的期限，并告知直接相关的人，这样等于提高了这项任务的紧急程度，任务转变为承诺，我们就有了赶在最后期限前实现承诺的压力。工具4：任务伙伴，指的是与我们定期会面且会施加压力给我们的人，当这个任务受到别人定期关注，我们将无法拖延。工具5：对自己不断的重复说现在就做。如果有人在耳边一直催，我们便会选择某件自己不想做的事情，赶快先做完。提醒自己现在就做，是一种很有效的自我催促技巧，一遍遍的催促自己，将会改变我们的行为，迫使我们尽速完成任务。希望这5种工具能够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成为最有行动力的人。加油，让我们共同体验、学习、创造幸福的人生。谢谢。